陶姐，小环说的对，如果为了救小倩而连累了你，伯母这心里肯定会不安的。伯母，我的心你该知道，小倩要是出事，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？陶静啊，你也不要再逞强了。小倩伤势严重，必须合我们3人之力才有希望救治。这样吧，我跟你伯母先给她打通心脉，由你为她输入真气。来吧。小倩，好了，没事了，她休息一下就行了。老板结账，来，再来一杯。来，大哥，好，干！哎呀，大哥，我再敬你一杯。好，大哥我也来，倒上啊，都满上。好，别光喝啊，壶酒，这块肉。来了。干什么啊你？不认识吗？喂，你说这个人是干什么呀？他？奇怪了，闻什么呀？他？没有奇怪的味道，他到底闻什么东西啊？是没怪味啊，真奇怪。他干什么呀？哎呀，你干什么呢你？我干什么呢？你干什么呢？占我老婆便宜啊！啊！哎呀，你这话说的，我占她便宜，她长得都没我漂亮，我占她便宜。我发现她是个狐狸精。狐狸精啊！她有个狐狸味儿。你什么人呢？我是什么人？你不认识我呀？你们都不认识我？哎呦，你认识？你认识？哎呀，我说出来吓死你们！我就是人间专门抓狐狸精的猎人。猎人！哎呀，我们都是猎人啊！我们都是猎人呀！哪那么多猎人？哪那么多猎人？猎人就我一个，我就是猎人。我们也是猎人，我刚抓了只狐狸涮肉呢。对啊，就是啊，要不吃一块啊？你们抓了狐狸？对啊。别骗我了，别骗我了！我告诉你兄弟，你老婆是狐狸精，一股狐狸味儿。兄弟，你太危险了，你老婆是狐狸精。臭老头，你说什么呢？你是狐狸精，你才是狐狸精！狐狸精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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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狐狸精！把这疯子给我拖出去！拖出去！师傅，是鸡腿儿。不想吃。怎么？不高兴了？啊？师傅，我刚才去找那个燕赤眉道长，我跟他讲，大家都是正义之士，应该团结起来，一起去斩妖除魔。你猜他怎么说？他怎么说？他说那是鱼龙混杂，就不要在一起浪费生命了。气死我了！哎，这个老东西真不会用词儿了，这怎么说话呢？还浪费生命呢！哎，待会儿我找他，别生气啊，待会儿我就找他。哎，徒儿呀，师傅一辈子只专注做一件事，那就是抓妖怪。我见着妖怪我就抓，我见着妖怪我就捉。告诉你啊，师傅现在是鸿运当头了。就刚才在小河边啊，我看到几个骚狐狸，长得都还不错。我岂能饶他们？我拿着我的钢叉，
我见一个插一个，我见一个插一个，我见一个插一个，见一个插一个，把它全插光了。哎，我告诉你一个巨大的好消息啊！什么好消息？我刚才在千里之外，我发现了一个巨大的狐狸洞。师傅，那里边的狐狸可不少呀，大的、小的、高的、矮的、胖的、瘦的、丑的、俊的、老的、少的，哎呀，多了去了。这下可够师傅忙活一阵子了。等师傅把这些妖怪、把这些狐狸全部都消灭的时候，你师傅我在扫狐界那就是扬名立万了。那时候谁敢看不起我孽人呢？谁？我不跟你说，我找狐狸去了。哎，师傅，那些狐狸凶狠成性，你一定要小心啊！徒儿呀，你最了解师傅了。师傅什么都怕，就是不怕狐狸和妖怪。不过你自己也要多加小心啊。江湖险恶，不行就撤。走这边。哎，不对，走那边。我杀狐狸去了，我杀狐狸去了，我杀狐狸去了。你要多加小心啊！哎，放心吧，你也要小心啊。喂，你跟着我干什么？我也不想跟你啊。不过我一想，那个书呆子应该挺危险的。你师兄又走了，你一个人又忙不过来。我是好人，帮你啊。就凭你啊？你不拖我后腿就算好了。哎，现在还不知道谁拖谁后腿呢。哎，行了，别说了，跟就跟着吧。哎，道长，那些妖怪抓到没有？道长，狐妖为什么要刺杀我儿啊？道长，那个厉害的老道是谁啊？哎呀，你们一人一句的问，我先回答谁啊？我真是奇怪啊，你这小子骨骼稀松平常，啊，身上也全无灵气，这长得嘛，和一般人也没什么分别。你说那群狐妖到底喜欢你哪里啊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哎呀，道长，你快说说狐妖会不会再出现吧？这个，等我查清楚了整个事件之后，才能真相大白。不过你们不用担心，我准备了一些符，你把它贴到这个院墙的四周，到时候那些狐妖就不敢靠近，会保你们平安的。就神呐！别傻笑了，按照道长说的去做。快！陶金，这一晚上你什么都没有吃，来，喝一碗莲子羹吧。我没有胃口。没胃口，没胃口也得吃。等小倩醒了，你也就累垮了，伯母可没法交代呀。好，那我吃，谢谢伯母。你这孩子，从小就心眼好，尤其是对我们小倩，她能够认识你，是她的福气。以后有你照顾她，伯母啊就放心了。好了，这里有我就行了，你赶快去休息吧。我不累。嗯，好，那我就去休息，有什么事叫我。好，去吧。
小环，你这么晚在我房间干什么？我在等你啊。等我？找我有事啊？怎么，没有事情，我就不能来找你了吗？小环，这么晚要是没事的话，你先回去，我要休息。陶静哥，我对你怎么样，你不会不知道的。这些年来，我的眼里心里一直只有你一个。小环，你喝醉了吧？有些话是不能随便说的。再说了，我这要成你姐夫了。姐夫？他聂小倩凭什么？明明是我先喜欢上你的。陶静哥，我跟你在一起，我们是多么开心，多么快乐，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小环，我们只是普通朋友，一切都是你一厢情愿的。再说了，我心里只有聂小倩一个人，过去是，现在是，将来也是。要是你不想我这辈子都不看你一眼的话，以后少说这些无聊的话。陶静，当初如果不是我为你挡了一刀，你早就死在那个蛇妖的手上了。哼，你现在得了势了，就想甩了我。我告诉你，休想！聂小环，我再告诉你一次，我陶静这辈子都不会和你在一起，你少痴心妄想。你少爷，等等我！少爷，少爷，等等我呀！少爷！哎呀！鱼，瞧瞧你摔没摔着啊？没事儿，少爷。你这2条腿的哪能跑过4条腿啊？那夫人让你在家读书，你却出来骑马，我要不跟着你，回去非得又挨骂不可。哎，别着急嘛，我又没偷懒儿，我是书念多了，换换脑子啊。你换脑子在后花园溜2圈不就得了？干嘛上这荒山野岭的？你懂什么呀？这儿可有咱家后花园没有的宝贝。宝贝？哦。哎，少爷，狐狸会咬人。哎呦，这小可怜，我来救你，慢慢的啊。这应该是附近猎人下的吧？你这样放了它不好吧？来来来，万物皆有生命。再说了，这个人为什么就可以随便猎杀动物呢？如果要是没遇到也就罢了，如今让咱们遇到了，怎能见死不救啊？如果他走了猎物，无非就是少吃一顿，可这毕竟是一条生命啊。来，小可怜，快走吧。哎，你为什么不走啊？走吧走吧，你自由了。哦，那好，今天我就好人做到底，把你带回去疗伤，好吗？走。少爷，这可使不得呀！夫人最讨厌这些山野兽类了，要是把她带回家，非得挨骂不可。挨骂挨骂挨骂，你就知道挨骂，不被他发现不就不用挨骂了吗？再说了，为了他挨几句骂，那又何妨呢？你要忍着点啊，这个药特别的厉害。我小的时候受了伤，娘就用这个药给我敷，第2天就会好的。少爷，少爷，少爷，怎么了？夫人朝书房这边来了啊？娘，夫人，去哪儿了？是出去了一小会儿，后花园转了转。一小会儿，后花园，放肆！哎，
这是什么？啊？白狐。我还不知道是白狐啊！我问你，是从哪儿弄来的？孩儿去后山捉蟋蟀，看到他落入猎人设下的捕兽夹，孩儿于心不忍，就把他给带回来了。糊涂，玩物丧志，你不知道吗？啊！会师在即，你现在不能出任何差错，你知道吗？哦。把你怀里那个东西送出府。不是娘，他不是没得商量。本来呢是想给你养好伤再放你回去的，可没办法，你现在就要走了。不过我已经私下看了一下，这附近呢没有猎人的陷阱，也没有凶猛的野兽，在这里养伤应该是挺安全的。哎，我现在是不能照顾你了，你自己要小心为是。记住了，以后在走路的时候要看清楚一点，别再落入别人的圈套了，明白吗？走吧。小心点啊！娘，你放心，3月之后，孩儿一定不会让娘失望的。起来吧。谢谢娘。少爷，少爷。少爷，那夫让你在家读书，我要不跟着你，回去非得又挨骂不可。哎，别着急嘛，我又没偷懒儿，我是书念多了，换换脑子啊。他怎么？哎呦，少爷，少爷慢点，慢点。哎呀，喂，你这个笨蛋，你怎么领的路啊？摔死我了！哎呀，故意的。啊，臭石头，臭石头！应采臣，你的祖先夺我元丹，而你又坏了我1000年的修炼。我黑风发誓，要将你碎尸万段。娘，小妾，你怎么出来了？为什么不多休息一会儿？我已经没事了，躺了这么多天啊，躺得骨头都酸了，再不出来走走，都要闷死了。坐吧。好。娘，怎么了？你是不是身体不舒服啊？哦，
没事。娘，你别瞒着我，我养伤的这段日子是不是出了什么事啊？看来是瞒不住你。你也知道，我们狐狸一族之所以在妖界能够占据一席之地，全都仰仗着黑风的势力。在他的庇护之下，我们才能够生存。这次他让我们去杀宁采臣，可是我们3番5次的失败，黑风已经失去了耐心。多亏陶晋在他的面前又是求情又是诅咒发誓的，才保我们暂时安全。我担心，这次要是再不成功，我们狐狸一族就性命难保了。娘，你放心，小倩对天发誓，一定手刃宁采臣，为我们狐狸一族报仇雪恨。娘知道你是不愿意杀人的，真是难为你了。娘，我没事的，只要是为了你，为了我们狐狸一族，让我做什么我都愿意。哎，慢点啊！好，哎，这加把劲，少爷，好，来帮我接下这个。哎，好，来啊，把那挂上吧。对，好了啊，哎，好，这边，哎，来了，来给我，好，我给你，来帮我一下，来把那放下去。好，慢点儿，哎，好，哎，好嘞，来休息一下，喝点水。谢谢啊。哎，先歇会儿，歇会儿，来，歇会儿，喝点水。大家辛苦了。来，喝点水。是。哎，少爷，下边。哎，好嘞。来，医生姑娘，喝点水吧。好，谢谢胖四儿。再来一碗。来，给你。好。看你白白嫩嫩的，手无缚鸡之力，没想到还能干这种粗活啊！我虽然是个书生，你先拿着。哦，但毕竟也是个大男人啊，这点活算什么呀？哎呀，放着好好的少爷不当，非到这儿来当苦力，害得我也跟着遭殃。古时候圣人云：“老吾老以及人之老，幼吾幼以及人之幼。”运用自己的力量去多帮助一些有需要的人，岂不快哉？那圣人只说话不干活啊！山哥，一会儿我带你上吃点去啊，是吗？好，小闹酒，特别好。哎呀，嘿嘿，哎，再给我弄碗水。行，哎，你呀就是个胖子。哎，我就胖了。嘿嘿。你们俩，宁公子，哟，王婶儿，你怎么来了？尝尝我从地里摘的菜，可新鲜了。哦，好吃。来，大伙都来尝尝。来，大伙尝尝。王婶儿，你用不着特意给我送饭，我们在这里随便吃2口就行了。那怎么成啊？你每次不仅给大家送米送面，还帮着我们打井种地，怎么能让你空着肚子回去呢？嗨，就是啊，宁公子可是我们村里的贵人呐，我们村里的孩子读书识字，就多亏了他呀。宁公子乐善好施，像他这么没有架子的少爷，全县城都找不到第2个呢。哎呀，好了，你们就别说了，再说的话我就飞上天去了。看来这个宁采臣还算是一个好人。如果因为他先祖的恶行而丢了性命，未免有些无辜。不行，无论如何，他与我们狐族不共戴天，不杀他，更难向黑风交代。怎么样，好吃吧？好吃。
啊？那人谁呀？不认识啊。你不是村里的吗？你怎么会不认识呢？那村里的人我也不一定全认识啊。少爷回来了，少爷，少爷，快！哎，少爷您回来了，快进去吧，快进去吧。那谁能告诉我刚才背诵的这2句是什么意思呢？不知道。那我来告诉你们，这2句呢是出自《诗经》的北风。前半部讲的是一位出征的壮士和在家等候的妻子。刚才你们背诵的这2句呢，其实就是这位壮士对他的妻子的承诺。他所说的呢，就是不管生离死别，都会相携到老。哎，你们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先生，你为什么还没有妻子？你有思念的人吗？对呀，你有思念的人吗？告诉我们。就是啊。我呢，是想先立业后成家，儿女私情呢，先放在一边。好，说到这儿呢，我要告诉你们，过一段时间呢，我就要上京赶考了，因为要准备。所以，有一段时间就不能教大家念书了。要不这样吧，我去上京赶考，如果金榜高中了的话呢，就可以做大官。到时候呢，我就请最好的先生来教你们念书，好不好？如果我要是落榜的话呢？我就再回来，亲自教你们念书，好不好？好。所以我之前教过的东西，不可以忘记哦。孔子曰：“学而时习之，不亦说乎？”先生，你说过我们这首诗背好，答应我们去放风筝呀。好啊，你们这群小猴子，就你们最机灵。今天天气还不错，那我们就去放风筝。走喽，走喽，放风筝喽，走喽！有妖气。手中的这根风筝线，让风筝迎着风，你们在这里掌握好平衡，这个风筝就会越飞越高，越飞越远，知道了吗？知道了。来，你来玩。怎么了？为什么不放风筝啊？哦，原来是线缠住了，我来帮你。好了，来，给你。怎么？你不会放风筝？
没关系，我教你。其实啊，放风筝很简单的，只要你控制好手中的风筝线，借助风的助力，你的风筝就可以一飞冲天。这样拿着这儿，看到了吗？啊！其实啊，你们有的时候就像那个风筝一样，虽然家境不是很富裕，也很有可能会被人看不起，但是呢，只要你们控制好自己手中的线，借助别人的力量，也会一飞冲天的。可惜，就算你能一飞冲天，线永远还是在别人手里。明明是这么善良的人，怎么会有这么残暴的先祖呢？闪开！快闪开！这，闪开！这，闪开！这，闪开！妖孽，你终于现形了！你今天虚情假意的跑到这个地方来救宁公子。哎，严姑娘，他可是我的救命恩人啊！书呆子，你让开！他明明是屡次想要你性命的狐妖。这怎么可能呢？就算他想要取我性命，可他刚才救了我的命啊！不管怎么样，你要杀他，先杀我吧！你让开！真是个书呆子！无论如何，我今天是绝对不会放过你的。你当我怕你？来就来！喂！书呆子，你放开我！你住手啊你！放开我！姑娘，你快跑！放开我！我不放，我死也不放！你快跑啊！你放开我！喂，你回来！哎呀，人都走了，你快放开我！哦。你真是个书呆子！我杀的可是个妖怪，等回头他抓住你，吃了你，剥了你的皮，抽了你的筋，你下辈子连投胎都投不得！哎呀，你真是个书呆子！聂小倩啊，聂小倩，你到底该不该杀他？小倩，陶静哥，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你有什么我不知道的？从小遇到烦心事，你就会躲在这里。这一次，为什么又没成功呢？小倩，黑风已经没有耐性了。宁采臣多活一天，他的怒气就多一分。我们不能再拖下去。可是我……小倩，别再犹豫了。如果你下不了手，就让我来吧。你？是，让我来。小倩，我的心，你应该最清楚。为了你，我什么都愿意做。你能不能也把我当成你的家人，你的依靠？你的仇人就是我陶静的仇人，就让我帮你解决这一切，好吗？
了宁采臣，他是疯了吗？他没有疯，他说他不想埋没自己的良心，为了报仇杀无辜的人。无辜？难道我们狐狸一族几百条性命就不无辜了吗？不对，姐姐一向不是这么糊涂的，除非什么？除非他喜欢上了宁采臣。不可能，他绝对不可能喜欢那个书呆子。可是，如果不是喜欢上他，怎么会不顾家仇，三番五次的救他性命呢？小倩是我的姐姐，没有人比我更了解她。你不要再说了，我是绝对不会相信的。小倩只不过太善良。或许你说的也对，可是他不杀宁采臣，这是事实。而宁采臣他必须死，不仅是为了报我们的家仇，更重要的是你可以在黑风面前领功啊。陶静哥，看在我们朋友一场的份上，不如我们联起手来，杀了宁采臣。红仙姐姐，你出来吧！你不是要杀我吗？今天既然我来了，就没打算活着离开。我宁采臣知道，人终有一死，可我不怕死，但是我不能枉死。只要你对我说清楚，我错在什么地方，要杀要剐，任你处置。我绝不皱半点眉头。狐仙姐姐，你出来啊！狐仙姐姐，你出来吧！狐仙姐姐，是你吗？你出来吧！宁采臣，你真的想知道原因吗？我当然想知道了。你在哪里啊？我并不是什么狐仙姐姐，我叫聂小倩，是只狐妖。我的先祖叫聂晨。1000年前，他有一个好朋友，这位好朋友是一个剑师，他集一生之力铸成了一把绝世名剑。聂晨很替他朋友开心，可他万万没有想到，这个朋友为了让自己的剑天下无敌，居然背信弃义，用聂晨族人的鲜血击剑。聂晨为了保护狐狸一族，惨死在他的剑下。这还不算，他还血洗了狐狸洞，几乎灭我全族。你说，这样的人该不该杀？背信弃义、滥杀无辜，该杀。可是这个人是那个杀人不眨眼的恶魔，名叫宁定光，就是你的先祖。我的先祖。小倩姑娘，杀人偿命，天经地义。如果宁氏的先祖确实残忍杀害你们狐族的话，那就用我的血来偿还这一切吧。来吧，宁采臣，我知道你是个好人，所以我下不了手。可是我要告诉你，我们狐族人随时都会有人来取你的性命，你就好自为之吧。小倩姑娘，小倩姑娘。
你怎么不高兴了？是不是因为他呀？明知道人家心烦，你还要逗我？就是看你两条眉毛都快拧到一块儿了，才过来博大小姐你一笑罢了。好了好了，我知道了，我没事的，你放心吧。哎，夫人，夫人，少爷回来了。哎呀，儿啊，你这上哪儿去了？可把娘吓死了。我去找狐妖了。什么？你去找狐妖了？你能打过他们吗？受伤没有，少爷？哎，我不是找他们去打架，我是去找他们问清楚为什么要杀我。那这么说，你现在知道原因了？哎，娘，宁家是不是有一位祖先叫宁定光？宁定光，对，咱们家祠堂。